好久没有更海水内容了，今天是世界海洋保护日，就给这些远离家乡的小生物们收拾一下现在的家吧。有很多朋友认识我、关注我，就是从这口小海缸开始。而因为这口小海缸被带入坑的朋友呢，也不在少数，也有一些成功入坑的朋友呢，渐渐升级成了米级缸。我也是通过玩海缸，特别是这个海洋城堡，渐渐了解了海洋的强大震撼。而大家能看到我日常已经不怎么更海缸内容了，我觉得这仅仅是我的一个爱好，不想把它扩大范围。不得不承认，海缸的可玩性呢是非常之高的，就像是某一类海水鱼，它动不动就有几百上千个品种，而淡水生物与之相比呢，真的是九牛一毛。而海洋作为地球构成面积最大的部分呢，了解它的朋友却没有那么多。每年的世界海洋保护日呢，除了保护宣传之外，还有一个非常精彩的节目，那就是世界各地会发起对日本的声讨。一个面积和人口都不占优势的国家，为什么会得罪这么多人呢？那就是他们对海洋的无节制索取和那些他们打算干的邪恶的事情。其实这里呢，我们也需要反复一下的。我们玩海缸会不会破坏到生态呢？答案其实很明确，会，但微乎其微。不过这也仅仅是合理合法的去玩。关于鱼类的相关保护限制呢，还是比较少的，主要是集中在珊瑚，特别是硬骨珊瑚，它们是形成珊瑚礁的主力军。可能有朋友会觉得我一个小缸养不了多少珊瑚，可是有需就有供，而那些非法采集者是绝对没有底线的。我觉得喜欢海水生物的朋友应该也是热爱海洋的，也希望大家在采购海水生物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认准资质，不要去购买那些受保护的动物，同时也要珍惜那些不受保护的小生物们。尽量在入坑之前呢，学习一下基础知识，不要死一批换一批，换一批死一批，这个做法是得不到任何有用经验的。同时我也希望海水生物的人工繁殖能够得到很好的发展，用以代替人工采集，减少那些环境生态的破坏。更主要的是还能把价格往下打一打。那大家有没有很期待的价格能被打下来的海水生物呢？可以在评论区里留言。